南势角学园是由中和南势角地区的竹林中学、中和国中、新南国小、复兴国小、景兴国小、中和国小及华夏科大共七所学校所组成的。成立以来，学生们就有音乐、艺文的联展，让七校学生展现各方面的才华，在岁末年终之际，透过艺文来传递人间美好。新北市教育局长张明文表示，南势角学园这样的策略联盟可说是新北市非常好的典范。其实我们的艺术对于下一代，对我们孩子非常的重要。我们希望能够陪伴孩子一生的就是艺术啊，所以基本上我非常的鼓励，也非常的感谢这七所学校啊，能够大家在南势角啊一个学员，能够大家有七年的时间，大家可以整合，然后大家一起互相的分享，从我们的音乐、美术啊到文学创作等等，能够让艺文在我们的孩子间互相的交流，尤其是跨学制，国小、国中、高中直到大学哦，大家可以互相的交流跟分享，我觉得这是一个新北很好的一个典范。南势角学园音乐响宴暨艺文联展节目安排有直笛、古筝、合唱、打击乐、弦乐、管乐等演出，还有文学创作、书法、绘画及摄影作品等静态展出。主办学校竹林中学校长兼南势角学园会长严丽珠表示，感谢七所学校学生展现才艺，共同成就这场艺文响宴。那加上我们今年因为有艺文联展，那艺文联展里面呢，我们希望所有的孩子们有艺术领域的这样子的一个创新，那以及鉴赏能力的一个培植，所以我们就把这样子的部分所有的课程结合在一块。那也非常感谢我们南势角学院的七所学校，那大家共同的把所有的孩子们，不同学制的孩子们，在这个透过声音或者是文字，然后有不同的这样的艺术生活的一个体验，这样子。然后各校的结合，也不管是在学术领域上面的精进之外啊，我们也希望能够大家能够互相分享啊，那校与校之间哈，大家能够互通有无啊。这是我们成立南势角学院最大的一个宗旨啊！联盟学校彼此观摩、分享成果，也让社区在祥和氛围及美好乐声中，共同感谢这一年的平安幸福，也为来年给予祝福。记者沈金华新北采访报道。